来，那个，一二，走。花儿为什么这样红？为什么这样红？哟，哟，还挺热闹呢。像燃烧的火，它象征着纯洁的友谊和爱情。花儿，宋铁军，大哥，哎呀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你不是在长春学汽修吗？你大哥结婚，我能不回来吗？我这连夜组织他们一起排练节目。哎，你刚才听不听？唱的是不是还行？你景色一般啊！你就不能坤总是夸我一次？你这铁军兄弟，谢谢你来参加我们的婚宴。嫂嫂，那你跟大哥结婚，那我连我的盘我也得回来呀、啊！都别愣着了，赶紧进屋坐吧。来来来来来，进屋，坐进去。哎，你们唱好了。夏一楠，哎，老林、小霞，你们来了啊，进屋吧。来新郎官呢，赶紧叫出来让我们见见啊，是吧？啊，等着，关明，关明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就是我的爱人彭光明。光明啊，这就我们同天进场的同事陆百灵、李小霞，他们都特别棒，是我们厂宣传队的。陆百灵，是，光明哥哥，我是陆百灵。真的是你陆百灵啊？怎么你们认识啊？何止认识啊，他们家呢原来住我们家隔壁。老三，来来来来，你看谁来了？啊，哥啊，你看看能不能认出来？陆百灵，